我们在这里做生意了100年了，外送加外带大概30%，其他70%大概都是内用客人，可是这70%等于没有了嘛，那所以我们的主力战场就变成外送这件事情。现在餐厅的思维不能像以前我们等客人过来，我们应该越快速给客人越便利，让餐厅跟人的距离缩短。接受。用餐时间，外送订单一张接着一张来，店里好几名员工忙着准备出餐。招牌的鱿鱼羹是万华百年老店梁喜好的经典滋味，饕客们已经一个月吃不到了。因为自从5月中万华出现本土病例开始，业者就自主暂停营业，直到6月中才重新开张。营业额虽然跌到只有原本的30%，但幸好有外送加持，否则会更惨。其实我们在疫情之前，我们有先准备外送平台这件事情，因为在去年3月的时候，其实就有一波了。那时候我们就想说，现在还没有烧那么严重，我的心态是这样，就是练兵嘛。所以在那时候的导入到现在真正大爆发的时候，其实是无痛接轨。年仅30岁的陈于安是第四代的负责人，早早就意识到老店要生存不能只靠传统模式，尤其在本土疫情爆发后更能感同身受。外送加外带大概30%，其他70%大概都是内用客人，可是这70%等于没有了嘛，那所以我们的主力战场就变成外送这件事情。外送跟外带的差不多有，甚至还更是更多。那我们是觉得说，现在餐厅的思维不能像以前我们就是等客人过来，我们应该越快速给客人越便利，让餐厅跟人的距离缩短。因此外送平台平均距离3公里的服务范围对他来说还不够，于是又推出梁喜点外送服务，把外送范围扩大到8公里，而且满500元免运费，等于是大台北地区的客人几乎想吃就能线上点，留住熟客，同时拓展新客源。我们外送平台我们坚持是不调价，第一个价位是首要考量，我不想要在外送平台上多那5块、10块甚至20块，让客人觉得说我吃一个小吃吃到很贵，然后心情又很不好，食材的新鲜度是第二个考量。所以我们在外送的时候，我们在等司机来的时候，我们都是保温灯一直打着。这件事情我也在很多餐厅观察是没有这个东西的。如此细心，很难想象陈于安本来是玩音乐的吉他手，退伍后要到唱片公司工作，但刚好父母也问他要不要回家帮忙。孝顺的他担心家传好几代的事业没人接手，走入历史，于是在2015年回家担起祖业，更开启了百年老店的改革之路。老旧店面重新翻修，变得干净明亮，还能拍照打卡，除了贴近年轻族群，也要让观光客留下深刻印象。同时经营社群，让大家看见不一样的百年老店，而这一切的转变其实当初差点卡关。我觉得传承很有趣，就是一开始一定会害怕，就是他做一辈子的事情，他怎么可能敢接给一个20几岁的年轻人，他会怕嘛。所以你要做之余还要不要怕出错，因为有做才有可能有成绩嘛，有成绩出来他们才会从害怕转成接受。陈于安逐渐用实力向父母证明自己能擦亮百年招牌，在他接手的第6年，更要带领百年老店撑过这场疫情危机。苹果新闻网，危机有转机嘛？报道。